谈完前几年关，也谈完了大灾关以后，就跟大家来进一步谈到这个所谓的最后的审判与最后的永刑哈。到底圣经上怎么谈神的审判？圣经上怎么谈神的最后的永刑哈？这个时候我们就来思考关于最后的审判跟将来的审判后的永刑，到底圣经上怎么教导这个部分？谈到最后的审判与永刑的时候，我们必须要谈到这个审判的事实，谈到这个审判的时间，还谈到这个审判的本质，它的审判的性质，还谈到这个审判的必然性，跟他谈到这个审判中的神的公义哈，还有谈到这个最后审判的道德的要求。最后我们必须要对这个地狱哈，到底地狱是什么地方？首先啊，开始就是提到啊，关乎神的最后审判，这个的确是一个事实，因为圣经上有明显的教导，圣经上常常提到，就是在那个最后的大审判，这个大审判是关乎信的跟不信的，大家都要站在神的审判台面前，面对神的这个审判，信的不信的那些死的要复活，站在神的面前受审判，他们要在神面前听到神对他的宣告，神对他关乎他最后的命运的宣告。关于这个最后审判的经文，我想很清楚，在这个约翰的意象里面，特别是启示录的第23的第11节到第15节那边有经文的教导。我们来看一下23的第11节到第15节，我看见一个白色的大宝座，与坐在上面的，从他面前天地多逃避，再无可见之处了。我又看见死了的人，无论大小，多站在宝座前，案卷展开了，并且另有一卷展开，就是生命册。死了的人多凭着这些案卷所记载的，照他们所行的受审判。于是海交出其中的死人，死亡和阴间也交出其中的死人，他们多照个人所行的受审判。死亡和阴间也被扔在火湖里，这火符就是第二次的死。若有人名字没记在生命册上，他就被扔在火符里。很明显，这个审判是一个最后审判，这个经文非常逼真的被呈现，是一个事实，不能逃避的一个事实。除了启示录20章的第11节到第15节谈到这个最后审判是一个不能逃避的事实，同时看到在其他的经文里面也教导我们关乎这个最后的审判，特别在使徒行传的第17章这边的第30节到31节，这里保罗对雅典的希腊哲学家啊谈到神的最后的审判哈。我们来看第17章的30节到31节，这里保罗说，世人蒙昧无知的时候，神必不监察，如今却吩咐各处的人都要悔改，因为他已经定了日子，要借着他所设立的人按公义审判天下，并且叫他从死里复活，给万人做可信的证据。这里保罗对这些雅典的哲学家说，神要最后施行审判，要借着他所设立的人按公义审判天下。这是另外一个经文谈到最终极的那一个大审判。不但有这个经文，同样的在后面一点的使徒行传的24章第25节，看到保罗对着这些不信的外邦人提到神的这个将来的审判。24章25节说，保罗讲论公义、节制和将来的审判，腓力斯甚却恐惧。保罗在这个外邦人的腓力斯面前，这个巡抚讲到神将来的审判，这个是一个不能逃避的事实。腓力斯听到的时候，就如同这经文所说的，就甚觉恐惧。不但在这里路加的记载里面有谈到保罗所提到的这个大审判，同时也看到保罗在罗马书2章5节也提到这个大审判。第五节提到说，你竟认着你刚硬不悔改的心，为自己积存愤怒，以致神震怒，显他公义审判的日子来到。看到说将来有一个神公义审判的日子要临到，这个是保罗
在这边如同他前面所提到的很相似啊。除了这些经文，其实还有很多经文谈到将来要来临的那个审判的日子。这些经文我想我不需要一一的跟大家来走一遍，我想大家可以自己来了解。像马太福音的第十章的第十五节也是一个明显的教导，还有马太福音的第十一章的第22节、24节都是谈提到这个将来审判的日子，还有马太福音第十二章三十六节，还有25章的31节到46节，25章的31节到46节，希伯来书的第6章第2节也是一个例子，希伯来书的第6章的2节，啊，彼得后书2章4节，彼得后书2章4节，犹大书的第6节啊，也是经文在新约里面有蛮明显的教导，关乎将来要来临的审判。刚才所提的是最后审判的事实，同时看到在整个历史里面，在还没有达到最后高潮的那个大审判以前，其实还有一些其他的小审判。看到不只是最后的那个大审判，其实大审判还没有达到以前的前兆，有好几个小审判。神要奖赏那些公义的人，神要惩罚那些不义的人，在整个历史里面看到这是一个事实。这个部分在旧约里面就有明显的看到，亚伯是一个例子，挪亚的时代也是个例子，亚伯拉罕也是个例子，以撒也是个例子，雅各、摩西、大卫，他们在神面前都是蒙神救赎、蒙神祝福的，因为他们是在神面前行公义的。那这个是可以看到的，在旧约里面有这些例子。同样的，在旧约里面也让我们看到有神的审判临到这些不顺服不信的人的身上，例如洪水是一个例子，不但洪水，还有拔别塔的例子，神在那里改变他们的口音，因此他们被分散在全地，这个也是一个审判。索多玛、蛾摩拉也是一个审判。同样的，保罗在罗马书的第1章第18节到32节听到说，神的愤怒、神的审判要临到这些刻意扭曲真理的人，神要任凭他们。我们从24节开始来看，罗马书第1章第20节提到说，所以神任凭他们乘着心里的情欲行污秽的事，以致彼此玷辱自己的身体，他们将神的真实变为虚谎，去敬拜侍奉受造之物，不敬奉那造物的主，主乃是可称颂的，直到永远，阿们。因此神任凭他们放纵可羞耻的情欲，他们女人把顺性的用处变为逆性的用处，男人也是如此，弃了女人顺性的用处，欲火攻心，彼此贪念，然行可羞耻的事，就在自己身上受这妄为当得的报应。他们既然故意不认识神，神就任凭他们存邪僻的心，行那些不合理的事。保罗在这里提到，神在历史里面不断的审判，还没有到达这个最后审判以前，看到有一些历史里面的审判，同时神也祝福那些顺服他的人，在圣经上留下了明显的教导。同样的，我们看到神也审判这些天使，这些犯罪的天使。神不但审判人，身上也教导我们说，神也审判这些犯罪的天使，如同彼得后书这边的2章的4节所教导的。彼得后书2章4节说，就是天使犯的罪，神也没有宽容，曾把他们丢在地狱，交在黑暗坑中等候审判。最后审判还没有发生以前，神已经开始审判这些犯罪的天使。所以这彼得提醒我们，我们眼睛看不到的那个属灵的领域里面，神也审判这些天使。同样的，彼得也提醒我们，神在他的愤怒中间，他有不时的甚至于定期的这个最后审判前，神再来继续的实行他的审判。我们看彼得后书的2章9到10节，主知道搭救近前的人脱离试探，把不义的人留在刑法之中，等候审判的日子。当最后审判的日子还没有来临以前，其实神已经好像是定期的不时的在那里审判这些恶人。这个是彼得在彼得后书2章9节所让我们看到的。好，所以看到有最后的审判，然后最后审判以前其实有一系列的可以讲说小审判。接着我们必须要问说，到底如果审判是个事实，我们看到有一系列的小审判，那么到底
最终是一个审判呢，还是好几个审判？这个是我们想提的另外一个问题，是否不只是一个审判？按照时代前迁的看法，我们前面跟大家这方面有一些的分享在时代前迁的看法里面，他们其实在这个最后的时候有七个小审判啊，神会对那些信徒被提的信这个死的复活的信徒。在这个被提的时候，要先审判，还有那个基督台前的审判。看到在这个大战中间呢，还没有死的犹太人，没有死的外邦人，他们也要受审判。还有那些过去死的圣徒，要进入大千禧年以前也要受审判。所以前的看法里面就看到说有好多审判在最后里面也有好多审判。那么到底要怎么看这个经文到底像时代前迁所提出来的马太福音25章的31节到46节。那个经文是不是可以支持，就是所谓的多次的审判？这个也是很多学者的一个争论点呢。我们这个时候来看一下这个马太福音的25章31节到第46节。当人子在他荣耀里同着众天使降临的时候，要坐在他荣耀的宝座上，万民都要聚集在他面前，他要把他们分别出来，好像牧羊的分别绵羊、山羊一般，把绵羊安置在右边，山羊在左边。于是王要向那右边的说：“你们这蒙我父赐福的，可来承受那创世以来为你们所预备的果。因为我饿了，你们给我吃；渴了，你们给我喝；我做客旅，你们留我住；我赤身露体，你们给我穿；我病了，你们看顾我；我在监里，你们来看我。”一人就回答说：“主啊，我们什么时候见你饿了给你吃，渴了给你喝？什么时候见你做客旅留你住，或是赤身露体给你穿？有什么时候见你病了，或在监里来看你呢？”王要回答说：“我是在告诉你们，这些是你们既坐在我们这弟兄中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坐在我身上了。”王又向那左边的说：“你们这被咒诅的人，离开我，进入那为魔鬼和他的使者所预备的永活里去，因为我饿了，你们不给我吃；渴了，你们不给我喝；我做我客旅，你不留我住；我赤身露体，你们不给我穿；我病了，我在监里，你们不来看顾我。”然后看到他们也要回答说：“主啊，我们什么时候见你饿了或渴了，或者做客旅，或赤身露体，或病了，或在监里不侍候你呢？”王又回答说：“我是在告诉你们，这些事你们既不做在我这弟兄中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不坐在我身上了。这些人要往永心里去，那些义人要往永生里去。”时代前迁的看法，特别把它经文本身说成这个是可能进入千禧年以前的这个审判，这审判会在千禧年以前发生。但是我们也质疑这样的一个解释，这经文本身绝对没有出现千禧年的看法，这个是我们对这个解释的一个质疑。因为在马太福音的25章从31节到46节，从来没有提到千禧年，在这经文里面。不但这样，怎么看到说这里的经文里面谈到要经过审判才可以进入千禧年，这个也是另外一个我们质疑的地方。第三个质疑的地方，这样的解经跟整个神在身上的作为有点矛盾了。看到一个人的永恒的命运不根据在这里所说的，那怎么对待基督耶稣？这个也是另外一个问题。因此，到底有几个审判，是不是如同时代前迁所说的？我们看到其实这里的经文本身不明显的支持，在这个大灾难前的那一个审判。马太福音25章32节提到，万民都要聚集在他面前，万民万国在基督宝座的面前。看到这里所说的那个审判是个人的审判，所以这个经文本身是我支持在千禧年前的审判，我们觉得是不能接受时代前迁的这个看法。好，这个是关乎审判的事实的这个部分。接着我们来看，就是审判的时间，到底审判的时间是什么时间呢？刚才提到审判是不能避免的终局的终末的一个事实，这个审判到底是发生在什么时候？很明显，这个审判应该是发生在千禧年以后，这个是圣经上的一个教导。
按照启示录的第二十章的第七节到第八节，我们来看一下。那一七年完了，撒旦必从监牢里的被释放出来，要迷惑地上四方的列国，就是哥哥和马各，叫他们聚集征战，他们的人数多如海沙。说很明显，这里谈到这个审判是在千禧年以后。接着后面的第九节到第十节，他们上来偏满了全地，围住圣徒的营，以蒙爱的城，就有火从天降下烧灭了他们。那迷惑他们的魔鬼被扔在硫磺的火夫里，就是兽和假先知所在的地方。这经文的总描绘的前后之序，很明显这个审判是在千禧年以后，所以时间是在千禧以后才会有这个审判的发生。第十节，那迷惑他们的魔鬼被扔在硫磺的火夫里，却是兽和假先知所在的地方，他们必昼夜受痛苦，直到永永远远。在十一节里面，让我们看到，我又看见一个白色的大宝座坐在上面的，从他面前天地都逃避，再无可见之处了。从十一节开始谈到那个审判，这个审判的时间是在千禧年以后。接着我们这个审判的性质，审判的性质是什么？第一个我们必须要谈，就是耶稣基督是那个大法官。保罗特别在提摩太后书的第四章提到，基督耶稣是审判活人死人基督耶稣。所以呢，在这个大审判里面，基督耶稣是扮演大法官。不但保罗提到，同时彼得也提到，彼得在新约使徒行传的第十章提到，基督耶稣是神所立定的要做审判活人死人的主。神立定他的儿子耶稣就要做审判活人死人的主，这个是在新约的使徒行传的第十章的四十二节所看到的。耶稣基督有这样权柄来施行这样的一种的普世的审判，我们看到是父神所给他的权柄，如同约翰福音第五章的二十六节到二十七节那边所教导的，因为父怎样在自己有生命，就赐给他儿子也照样在自己有生命，并且因为他是人子，就赐给他行审判的权柄。这个权柄，儿子行审判的权柄是来自于父神。所以审判的性质，第一个重点我们必须要认知的，就是基督耶稣是那个法官。不但这样子，看到说在审判的里面，不信的人将要被审判，不信的明显被审判，甚至于我们等一下所看到的是信的人也要受审判。如同启示录的二十章的第十二节那边提到，我又看见死了的人无论大小都站在宝座前，案卷展开了，并且一卷展开就是生命册。这经文告诉我们，死了的人无论大小都要受审判。保罗也在罗马书的第二章的第五节到第七节告诉我们，一切不信的人都要站在神面前受审判。保罗也肯定也教导这个事实，罗马书第二章第五节到第七节，竟人认着你刚硬不悔改的心，为自己积存愤怒，以致神震怒，显他公义审判的日子来到，他必照个人的行为报应个人。凡恒心行善寻求荣耀尊贵和不能朽坏之福的人，就以永生报应他们。保罗也提到，在最后神要对这些不信的来施行审判。我们看到审判这些不信的人是在启示录的第二十章的第十二节和十三节那边教导，这个审判有程度，什么意思呢？如果我们仔细看启示录二十章的第十二节到第十三节，看到这个审判是有程度的。我们再来看第十二节，我又看见死了的人无论大小都站在宝座前，案卷展开了，并且那一卷展开就是生命册，死了的人都凭着这些案卷所记载照他们所行的受审判。这个审判是按照他们所行的受审判。再看十三节，于是海交出其中的人，死亡和阴间也交出其中的人，他们都照个人所行的受审判。所以这个审判是包括
程度上的审判，因为是按照个人所行的，所以看到在审判的时候，就耶稣要评估他们所行的来审判他们，这样的一个观念不只是在启示录的二十章里面出现，同时在路加福音第十二章那边也出现。路加福音的第十二章47节到第48节，仆人知道主人的意思，却不预备，又不顺他的意思，那仆人必都受责打，为那不知道的做的那当受责打的事，必少受责打，因为多给谁就向谁多取，多托谁就向谁多要。就耶稣同样的也在路加福音的第十二章的47节到48节提到，这个审判本身其实是有层级的，按照个人所行的去审判，如同这里看到说，因为多给谁的就向谁多取，多托谁的就向谁多要。还有呢，我们看到说马太福音的第11章这边也提到，基督耶稣谈到两个城市，一个是格拉孙，一个是伯沙大。那么耶稣基督怎么说呢？我们看马太福音的第11章22节告诉我们说，格拉孙啊，你有祸了，伯沙大你有祸的，因为在你们中间所行的义人若行在推罗西顿，他们早已披麻蒙灰悔改了。看到要更审判格拉孙跟伯沙大，所以这个审判是有层级的。同样的，路加福音的20章的第47节也是另外的经文，20章第47节说，他们竟吞寡妇的家产，假意做很长的祷告，这些人要受更重的刑罚。耶稣特别对那些假冒为善的这些文士们在这里提到说，这些人要受更重的刑罚，就是关于这不幸的人的那个最后的审判，审判有不同的层级。那就耶稣对那些文士们说，他们要得到更重的刑罚。在这里我们继续的了解这个不幸的审判包括什么。在马太福音的第12章的36节这边说，我要告诉你们，凡人所说的闲话，当审判的日子必要句句供出来。所以看到这个审判不但包括按照他们所行的来审判，连我们所说的闲话，在什么日子审判日子里面都要句句的供出来。同样的，在旧约里面的告诉我们第12章的第14节提到，因为人所做的事，连一切隐藏的事，无论是善是恶，神都必审问。看到连隐藏的事，善跟恶，神最后也必须要审问。所以那个审判的内容也包括我们所行的隐藏的事。在路加福音里面也再次有个经文让我们看到，我们来看一下路加福音的第8章的第17节，因为隐藏的事没有不显出来，隐瞒的事没有不露出来被人知道了。很明显，人心里面内心隐藏的事，最后在神面前都要受审判。同样的，在路加福音的第12章第2节到第3节告诉我们，掩盖的事没有不露出来的，隐藏的事没有不被人知道的，因此你们在暗中所说的将要在明处被人听见，在内室俯耳所说的将要在房上被人宣扬。经文里面给我们很清楚交代，包括在神的日子里面这些隐秘的事都要被揭露出来。好，这个是关乎不信者的审判。接着我们来看，就是信徒的审判。刚才跟大家提到，每一位不信的人都要受审判，同样的，信的人也要受审判。保罗在罗马书里面写信给罗马教会的时候，他写给这些基督徒的时候，他提到什么呢？特别是罗马书14章第10节和第12节，罗马书14章的第10节，保罗说：“你这个人为什么论断弟兄呢？又为什么轻看弟兄呢？因为我们都要站在神的台前。”他提到说，信徒都要站在神的台前。在12节告诉我们，这样看来，我们个人必要将自己的事在神面前说明。基督徒要在神面前说明自己的事，这是保罗在罗马书第14章的教导。
同样的，保罗也在哥林多后书第五章的第十节那边教导们，因为我们众人必要在基督台前显露出来，叫个人按着本身所行的或善或而受报，大家都要站在基督台前受审判，如同保罗所说的，按着本身所行的或善或恶受报。这个是在新约里面保罗的教导，但是信徒们面对这个最后的大审判，我们不需要惧怕，因为我们看到在基督耶稣里面我们已经被称为义了，如同基督耶稣在约翰福音的第五章的第二十节那里告诉我们，我实实在在告诉你们，那听我话要信靠差我来着的就永生，不至于定罪，是已经出死入生了。对信徒来讲，他们虽然要面对审判，但是他们不需要惧怕，如同约翰福音第五章二十四节那边耶稣所说的，我们已经出死入生了，我们已经有永生，不至于被定罪。那么同样的真理在保罗的罗马书第八章的第一节也再次教导我们，罗马书八章第一节告诉我们，在基督耶稣里的人就不定罪的。所以在那个最后的审判的日子，我们信耶稣的人应当有这样的一个信念，我们在他里面就不被定罪了。同样的，我们看到信徒们不但要受审判，他们也要得到奖赏。我们来看启示录的第11章18节，外邦发怒，你的愤怒也临到了，审判世人的时候也到了，你的仆人众先知和众圣徒凡敬畏你名的人，连大带小得赏赐的时候也到了，你败坏那些败坏世界人的时候也就到了。在那个审判的日子里面，同时也提到信徒们也要得到奖赏，不信的人要被惩罚，但是信徒要得奖赏。同样的，我们看到信徒们他们所说的所做的要受审判。我们来看哥林多前书的第四章第五节，所以时候未到，什么都不要论断，只等主来，他要照出暗中的隐情，显明人心的意念，那时个人要从神那里得到称赞。在那个日子里面，信徒们所做的所为的都要显露出来，这个提到说只等主来，他要照出暗中的隐情，显明人心的意念。所以看到在主的日子的时候，我们的隐情要显露出来，神要把我们内心的世界人心的意念都要被显明，这应当成为催促我们信他人更紧紧的来跟随他，更紧紧的活出这个圣洁的生命来。我们再看另外一个经文，就是哥林多后书的第5章5章的9到10节，这里保罗说，所以无论是住在身内离开身外，我们立了志向要得主的喜悦，因为我们众人必要在基督台前显露出来，叫个人按着本身所行的或善或恶受报。保罗这里特别提到，所以无论是住在身内离开身外，我们立了志向要得主的喜悦，这样的一个要面对审判的来临，我们信徒们如同保罗所说的，应该在神面前立下志向要得主的喜悦。这个审判的事实要催促我们来过圣洁的生活。好，这个是看到信徒们所要面对的审判，不但信徒所面对的审判，我们看到信徒要得奖赏，圣经上得到信徒得奖赏的时候也是按照他们所做的。在哥林多前书的第3章12节到第15节，这里保罗说，若有人用金银宝石草木或界在这根基上建造，个人的工程必然显露，因为那日子要将它表明出来，有火发现，这火要实验个人的工程怎样。人在那根基上所建造的工程若存得住，他就要得赏赐；人的工程若被烧了，他就要受亏损，自己却要得救。虽然得救，人像从火里经过一样。保罗鼓励哥林多教会的信徒要很小心，应当把根基建在耶稣基督的身上。这里保罗提到这样的一个看法，这个奖赏是按照什么呢？我们所做的。同样的，刚才我们已经读过的那个哥林多后书的第5章的第10节，那个奖赏也是按照我们所做的。虽然刚才我们读过了，我们再次跟大家再了解一下第5章的第10节，因为我们众人必要在基督台前显露出来，叫个人按着本身所行的
或善或恶受报，你的奖赏是按照我们本身所行的或善或恶受报。所以信徒人他们在最后的审判的日子，神要按照我们所行的来奖赏我们。谈到这个赏赐的时候，其实这个不应当让信徒们中间有竞争，那个我想不是主要的一个目的。奖赏本身对我们来讲应该有喜乐，我们的奖赏主要目的那我们可以更多的来紧紧的跟随他，来追求他。因此这个奖赏本身，那我们看到我们真正的快乐其实最终是让神喜悦，那么这个我想是我们得赏赐的一个主要的目的。其实最后我们所喜悦的就是在那里可以敬拜他，所以得奖赏不应当使基督徒在神面前有一种的竞争的心态，反而应该鼓励我们跟在那里追求他。在希伯来书里面对这个奖赏也有教导，希伯来书的第10章20节到25节，又要彼此相顾，激发爱心，勉励行善，你们不可停止聚会，好像那些停止灌聊的人，倒要彼此劝勉，既知道那日子临近，就更当如此。我想这经文本身给我们一个很好的一个劝勉，我们应当彼此的劝勉，激发大家的爱心，因为我们知道主的日子要来到，所以面对这个奖赏应当有这样的一个心态，而不是一种竞争的一个心态。同样的，我们看到我们的奖赏的心其实最重要的是让我们所做的可以造就教会，建立信徒，如同哥林多前书3章10节到15节那里保罗所教导我们的，说我要照神所给我的恩，好像一个聪明的工头立好的根基，有别人在上面建造，只是个人要谨慎怎样在上面建造，因为那已经立好的根基就是耶稣基督之外，没有人立别的根基。若有人用金银宝石草木或藉在这根基上建造，个人的工程必然显露，因为那日子要将它表明出来，有火发现，这火要实验个人的工程怎样。能在那根基上所建造的工程若存得住，他就要得赏赐；人的工程若被烧了，他要受亏损，自己却要得救。虽然得救，能像从火里经过一样。好，我看到在神面前求这样的一个赏赐，我们主要的是要造就教会，建造教会为目标。因此我们在这里跟大家谈到，就是连信的人他们的工作也要被审判，不但只要按照我们所做所行的来审判我们，同时神也要给我们赏赐。